Hello， 大家好，我是伟权，欢迎回来我的频道。那转眼间呢，我们就进入到了马年啊。那属马的朋友呢，今年呢是你们的太岁年啊。那在这个这么特殊的一个年份，你们啊又会迎来怎样的一个机遇呢？我们啊就一起来了解属马的在这个2026年丙午年的一个运程吧。那首先啊，大家听到太岁这两个字啊，你们的感受是如何呢？很多人呢都会告诉你啊，太岁年呢是非常不好的一年，然后呢你也会遭遇很多不好的事情。那对于这样的说法，我们就要来理解一下这个太岁呢到底代表的是什么？那这个太岁的能量，其实呢它只是说我们属马的朋友在今年呢会被摆上台。或者呢，摆上一个宝座上面。那当你呢在这个台上的时候，每个人呢都会把他们的注意力、他们的焦点放在你们身上。那为什么呢？他们会把注意力放在你身上呢？其实就是要你们做出一个决定，因为你们今年呢是太岁嘛。太岁代表的就是你们今年呢是最主导。最主角的一个位置，每一个人呢都等待你做出一个决定，等待你发言，等待呢你带领大家往一个方向去。所以呢，对很多人来说在传统上这样子的一个地位或者一种关注呢，是非常的压力的，非常的让人感觉焦虑的。我们就会很容易呢在心理上产生非常多的一个负面的情绪，然后对外呢，我们也会感觉时时刻刻被针对，都会有一股压力在我们的身上，所以呢，我们做事情也会比较容易出错啦。但是呢，如果我们有了这样子的一个对太岁的了解过后，我们会发现我们应该要做的其实是锻炼自己，在今年呢更加展现自己的一种领导特质。我们需要去领导的是谁呢？可能是我们的团队，我们的下属。那更重要的，我觉得其实是领导你自己。在我们的生活里面其实有些时候有很多事情呢，我们会不想去面对，我们不想呢做一个决定，我们呢就会把它搁在一边，我们不去理它。那对太岁年的你们在今年呢，你们就不能做这件事情，甚至呢会有很多的机会逼使你们一定要去面对这些被你搁置的一些事情。你呢，如果堆积越多过往的一些问题不去处理的话，那你就会越来越没有力，你会过得越来越糟糕。那在这个太岁年其实就是逼使你呢成为自己生命的一个主人去面对这些问题，然后去解决它们。那属马的朋友你们在今年有的一个吉星呢，也是所谓的将星。那将星呢，跟我们的这个太岁的能量是非常的契合的。那将星代表的是你要成为别人的一个将领，你要出征，你要带领大家去完成一个事情。所以呢，它也是要你去展现自己的一个领导能力的吉星。那如果你没有办法去做到这件事情的话，那这个吉星就会很难被你利用到。第二个吉星呢，是我们所谓的金贵。那金贵代表是你自己本身所拥有的东西呢，会被看到它的价值。它之前呢，大家都不认为你手头上或者你身上有的这个可能资讯你的技能你的能力是没有这么价值的。但是在今年呢，突然间会被很多人发现原来你有这样子的一个能力，他们会把你这个人呢视为更有价值的一个人啦。全部的吉星结合来看的话，属马的朋友其实是非常非常的好，真的采取一种主动比较积极的姿态去出击，
展现你个人的一个才华，展现你个人的一个能力是有价值的，是可以带领大家。我面对问题的时候，我是非常的果断的，我不会拖泥带水，我很快的就会在今年呢把这个事情呢解决掉了。那当然我们有吉星啊，也会有凶星，对吧？那在这个太岁年呢，属马的朋友啊，你们最主要的一个凶星呢，就是所谓的太岁啦。Hello， 大家好，我们1年1度的启动工作坊又回来啦。那今年呢，会是非常特别的一年啊，因为我们呢是火马年。那在这个火的能量啊，非常强烈的一年里面呢，到底又会迎来如何的一个运势？那我们在这个工作坊会来跟大家分享这一整年啊，我们的一个运势会是如何？那我们要怎么通过八字、风水还有奇门的方式呢，来最大化我们今年呢可以带给我们的一个机会？同时呢，我们也要避开啊，我们这一年呢可能会引爆的一些问题啊。那这些问题到底是什么呢？那记得就要来我的工作坊，我会一一跟大家来分析啦。那我们活动报名的详情呢，可以在我这个荧幕上的这个 QR code 或者呢那个连接都可以直接报名。那时间呢是我们2026年的1月10号还有11号，时间是早上的11点到1点。那非常期待呢，可以在这个工作坊见到各位啦。那我们线上见。那我刚才已经跟大家分析了这个太岁的一个能量会是如何。很多人呢，在这个太岁的一个能量加持下，他们会感觉非常的压力，非常的焦虑，因为呢，他们长时间被别人关注，很多事情呢要你们去做主。所以呢，也要多留意自己在情绪上的一些状况。那其他的凶星呢，你也可以看到啊，都会跟这个太岁呢是非常息息相关的。首先我们可以看到剑锋还有阳刃。剑锋啊，代表的是一种肢体上可能会出现的一些伤害，你被关注，对吧？那你会感觉特别的压力。那当人在一种压力的状态的时候，他是会很容易做事情呢比较鲁莽，比较粗鲁，所以呢也会造成肢体上的一些伤害啦。那但是呢，我会觉得呢不用太担心，只要在你的现实生活里面多留意自己的一个行为举止，还有你在出行的时候保持冷静，时呢不要这么的冲动，那就不会有太大的问题了。那另外呢，阳刃也是代表的是做事呢你会非常的冲动。那我们的这个马本身呢就是一个火的属性的生肖，所以呢在做任何事情上呢，你们都会有一种风火非常急躁的现象。那再加上这个凶星的话，就会更加凸显你们冲动做事的一种方式。那至于副司呢，它代表的是你过去隐藏起来的一些问题呢，也会浮现出来了。那像我刚才说的，当你是太岁的时候，你就需要去面对过去这些隐藏起来被你忽视或者被你搁置在一旁的一些问题了。所以呢，如果你没有去很好的去应对他们的话，那这个凶星呢也会在你身上呢产生一个负面的影响啦。我们来总结的话，属马的朋友在今年呢，你们要做的事情，首先第一个，你们就是要勇敢承担起去领导别人、领导自己的这个工作，不要害怕做这个领导。如果你真的不那么熟悉的话，我会说在今年呢，用这个太岁年的能量来训练自己熟悉这样子的一个感觉，熟悉这样子的一种做事方式，那对你长远来说都是会有好处的。那第二点呢，就是你要熟悉别人关注的一个眼光啦。那我知道的很多人呢会不喜欢活在别人的一个注目下，
那今年呢也是一样的，去训练自己啊，让自己呢比较熟悉这样子的一种感觉。那当然，如果你本身的工作呢是需要别人看到你的，你需要很多的瞩目，很多的关注，好像你是内容创作者啊，或者你是用网络来创业的啊，这些呢在今年啊其实就是非常非常好，别人呢会看到你的一个年份。那第3点呢，是需要学习啊，如何去管理你们自己的一个情绪。因为属马呢，在今年呢，你们的情绪起伏啊，我可以说呢，会好像过山车一样，会有非常大的一个起落。尤其啊，当他们去到最高的时候呢，我们的这个属马的朋友会很容易发生自爆，OK， 会发生爆炸的一个现象，会变得非常的火爆啊。在处事方面呢，你会变得非常没有耐心，时常会要发脾气了。所以在今年呢，记得要懂得如何去让自己冷静，退一步，学习管理你们自己的一个情绪啦。属马的啊，其实你们今年要做的就是利用你们个性非常鲜明的一种领导特质啊，去往前进。那大家听到这句话呢，也不用说啊，你要带领大家呢去做什么很伟大或者非常庞大的一个工作，你呢也可以啊把这句话呢运用在你自己非常小的一个日常生活里面，都充满着一种动力，你都非常的期待。你每一天早上啊起来的时候都会说，好，我今天呢就是要做 ABC， 非常清楚自己要做什么的一个领导一样。那你也可以运用啊在你的这个生活里面，那你今年呢就会过得非常的好啦。那我们再深入来看的话，这个属马的跟我们今年太岁的一个互动关系呢，是所谓的自刑。那自刑呢，它代表的是你明知道有一件事情呢对你呢是不好的，但是呢你还是要做。那例如什么呢？就好像你知道熬夜是不好的，暴饮暴食是不好的，但是呢你还是无法控制自己，你还是要去做那一件事情。那这个呢就是所谓的自刑啦。你生活上啊有一些坏习惯，你明知道是对你造成伤害的，那在今年这个太岁年呢，你们也要更加的注意这些坏习惯是否会加重，或者呢你更加沉入或者陷入这样子的一个恶性循环里面，无法自拔了。那记得要提醒自己，真的要抽离。那你问自己啊，我为什么要做这个事情？我明知道呢它都是错的，为什么我还要继续？如果你没有什么坏习惯，要怎么应对这个自刑呢？那它其实更好的一个用法是，你可以问自己，你要怎样惩罚自己 ？OK， 那这个自刑呢，就好像自己惩罚自己。那你会说，有什么事情是这样的呢？那谁会想要去惩罚自己呢？其实你认真去想一想，我们做运动或者我们去健身的时候，我们都是让自己处于一个很不舒服，让我们的肌肉动起来，我们要动我们的整个身体去做那个运动，对吧？那其实呢，这样子的一个举动啊，就是你自己在惩罚自己。但是呢，因为啊，你知道，当你在经历这样子的一个惩罚的时候，最后的结果啊，对你是好的。因为我们做运动啊，我们身体就会健康，我们就可以这样子去利用这个自省的能量，往好的结果去。那之前呢是说你有坏的习惯，它会领去坏的结果。但是呢，我们可以用这样子一种自我惩罚，让它去一个好的结果。那我们呢不一定呢只是运用在做运动还有健身方面啊，我们也可以在我们的生活里面去问自己，有什么事情呢是我不愿意做的，我是会觉得非常痛苦的。那你也可以去做那一件事情，因为呢当你去做的时候，你就觉得为什么我要这么对待自己，那你好像在自我惩罚一样。但是你知道做那件事情呢过后呢，你会有好的一个结果，或者对你这个人呢会往好的发展去的话，那这个事情呢就更应该去做了。
我这里呢想跟大家分享一个概念，就是说啊，每一个人呢其实不是只有一个生肖，而是有4个生肖。那我们从我们个人的八字啊，其实我们都可以看到年月日时呢，每一个啊都有他们自己的一个生肖啦。那你会点击这个视频呢，是因为你知道你自己是属马的，对吧？你是在马年出生的。那但是呢，你的月份，你出生的那一天，你出生的那一个时间，都会有一个生肖。那你这个呢，就需要去查出或者去导出你个人的一个八字过后呢，你才可以知道你每一个位置啊的一个生肖是什么啦。那这4个位置呢，它们所代表的东西啊，也会有不一样。那我们在年份的话，它讲的是我们的一个社交圈子，我们的朋友，或者我们所处的一个大的行业。那如果你是属马的，你本身呢是在马年出生的话，你们呢在今年呢，你的社交圈子、你的朋友圈或者外在的这个世界啊，是最容易被别人关注到的。所以呢，如果你是做网红的，你是做网络生意的，你是内容创作者，其实呢，这个是非常好的一个情况，大家都会特别留意到你做的事情。那但是呢，大家也要知道的是，当你有更多关注的时候，你呢要如何去运用这个关注啊，才会是很关键的一点。如果你做坏事的话，你做了一些不那么检点的事情的话，也会成为大家的一个焦点。那另外呢，你们在对外交流的时候，尤其是跟朋友啊，或者一些陌生人，尤其是陌生人完全不认识的人啊，你们呢也要留意冲突。因为呢，这个火啊，这个属马的朋友，你们的火的能量呢，在今年呢是超级强的，你很容易啊会引爆一些冲突，或者呢变成一种非常肢体上、言语上的一种对抗。就算别人呢做了一点小事情惹毛了你，或者呢做了一些对不起你的事情，一点点 OK， 都要保持冷静，不要呢把小事化大，然后大事化成一个大爆炸。什么事情呢都要忍，都要冷静，都要先退一步，我们去好好的去思考，然后再想自己应该要怎么回应这样子的一个事情。那你在今年呢就会过得比较顺利一点啦。那如果月份你是马的话，它代表的是你在事业方面，在工作方面都会受到这个马的影响。那它代表呢是说你在工作方面，你在公司里面，无论是你是上班的还是你自己创的一个事业，你呢都要勇敢站起来去承担别人不愿意承担的一些事情。因为啊，你们今年是太岁，对吧？它代表说你在工作方面，你就是那个太岁，所以可能呢，老板啊会给你更多的一些工作，这些责任啊，或者这些事情啊，都交给你去做，就来看你到底会做得好还是不好啦。OK， 所以呢，如果你之前呢是在公司啊一直保持一种得过且过，可以过一天就一天的那一种态度的话，那在今年呢可能就会有很大的一个问题啦。因为呢你突然间呢会被交付更多的一些工作，然后成为大家的一个焦点，然后大家都会来评断你到底做得好还是不好。那今年呢就要去告诉自己，好，我今年呢就做出一种改变，我要非常的积极，非常的主动，然后很勇敢的告诉自己要很勇敢的去承担起这些事情，无论它是好的事情还是不好的事情。因为我知道呢，很多人会说这些都不是我的责任，这些都不是我留下的烂摊子，为什么我要去承担 ？OK， 那这里呢我就要给大家一句话，你要吃别人不愿意吃的苦啊，那你就会成为别人之上的一个人啦。OK， 你会变成非凡的一个人。
那当然啦，因为你们是太岁的一年，在团队合作方面啊，你们也要多留意人事上的一个摩擦啦。像我刚才说的，马呢，在今年呢非常火爆的一个能量，那你们呢记得要多冷静，要先退一步。不要呢有什么事情呢就立刻跟你的团队发生冲突了。如果呢在你的这个日柱这里啊是马的话，它代表的是你个人的生活，你的感情生活，也可以代表的是你的伴侣。那今年啊你们呢就会经历一个非常火爆、激情满满的一年啊，我用比较好的词汇的话，我们在跟我们的伴侣、我们的另外一半呢，我们永远谈的都是情，对吧？我们不是一个组织，我们不是一个公司，我们很多时候啊是没有所谓的谁是领导或者谁是下属。OK， 那你们更多的是一个合作关系，是非常谈感情的一个组合啦。那所以呢，当这里啊是太岁的时候，你们呢就会有一种好像谁要主导，谁是比较有权力的一个地位。那对于感情来说啊，这个呢不一定是一个好的事情啦。我会提醒啊，在家庭生活，在你们的感情生活里面，不是呢所有事情都要有一个非常明确的态度。不是所有事情呢都是以一种指令或者发出号令需要对方呢遵从的一个状态啦，反而呢要放下这种要领导你的伴侣的一种态度，让自己呢以一种比较平等的心态跟他对话，去了解对方，那你们的感情呢就会过得更加的棒。那由于啊这个日柱呢也是代表你个人的一个状态，所以呢在今年呢你们呢也要记得去找到一个适合的管道去抒发你们的情绪啊，或者找到一些好的方法去帮助你管理你日常会引发的一些情绪问题啦。如果你的时柱是有马的话，那它代表的是你个人的内心非常深处的一个想法，它也可以代表是我们的下属啊、我们的孩子，甚至我们的资产啊。那这些呢，你可以看到都是属于你的东西，你可以利用啊这个太岁的能量啊，去训练你内心一种比较坚毅的特质。因为我们有是将星，还有太岁，那这两个呢，都要求你啊展现一种领导非常果断的特质。你在今年呢是可以去训练自己，凡是遇到一些事情的时候，都可以快速的、更快的做出一个决断，不要呢拖OK， 当你啊做的越多的时候，你呢就会更加熟悉这种非常快速做决定的一种做事方式啦。那至于你的下属啊或者孩子呢，在今年呢可能呢也会想要成为太岁，也会想要展现一种太岁的特质啦。你要做的就是给他们一点的机会去发挥，去有一种自主权，有一点决定的权利，去让他们探索，或者呢去学习要怎么做自己的一个主人。如果是下属的话，你可以让他们有一些领导一些小小的项目啊，去自主开发某一些新的产品啊，那这些呢都是非常好的一个机会。如果是你的资产、你的投资的话，你需要做的是今年啊要更加的果断。如果是亏损了，我们应该要卖掉了，我们要止损了，我们就立刻去做。那同样的，如果你看到的是机会，你看到的是好的一个投资，可以立刻当下就决定我们要做这个事情。那当然，因为在投资方面啊，如果你太快，因为我们的火的能量非常强的话，你太快，有时候呢也会变成一种急躁，而导致你做错一些投资的决定。它要的是你非常果断的一种做事方式，而不是一种急。所以呢，你要怎么在一种非常急躁、非常快速的一种能量下
做一个对的、非常果断的决定，其实才是真正考验你的时候了。那这个呢，就是我们应该要训练的一个能力。好，那以上呢就是我们属马的朋友在这个2026年的总体运势啦。那如果大家喜欢这样子的一个分享的话，记得点赞、留言，还有分享给你的家人朋友。我们呢，其他的生肖呢也会陆续的发布在我们的平台上。所以大家记得要留守我的频道啦。那这里呢，我就先预祝大家新年快乐，身体健康，万事如意。我们下一个视频见，拜拜。